Hello， 哎，今天是2024年的4月23号啊，今天礼拜二，现在是下午的4点10分。现在温度呢，那个手机上显示的是14摄氏度，车里面显示外面的温度是19摄氏度，车里面的温度是26.5摄氏度啊。今天算是比较暖和，但是外面其实有点小风啊，外面大概也就是14度左右吧。然后到这个礼拜的话，确实是因为放春假嘛，所以说这个春假呢，其实我都休息了一个礼拜了，过春假，然后加上应该是一个什么节日吧，这个礼拜应该是犹太的节日吧，还是新年呢什么，怎么着我也不知道，反正生意也不咋地啊。然后呢，过了这个礼拜呢，就应该是5月份了，阳历5月份，大概温度呢，我看这温度都会上升到，比如说现在14.5度，下个礼拜从礼拜天开始吧，从这个礼拜天开始。下礼拜就会涨到24.5度啊，一下子就越了一个台阶了，直接就不用买什么衣服穿了啊，直接就赶紧穿短袖吧，然后昨天前天都那个忘了拿摄像机了，连着2天忘拿摄像机了，导致我昨天前天都没拍，昨天礼拜一嘛，前天礼拜天没有去趟曼哈顿，其实礼拜六礼拜天包括今天啊，都有和朋友在那边吃饭，也见了一些朋友，就是让我感觉有一点有点疑惑的是，因为我最近也见了一些人哈，比如说那些90年代就已经是那个非常有钱的人啊，当然不是说挥斥千金的，但是起码说就说你还在拿几百块钱工资的时候，他已经是你的几百倍了，懂我意思吧？就这样的收入的人啊，就说按照咱们的理解来说，这样收入人到混到现在已经对吧？不说有什么千万的资产，起码说是吧？自己的生活，自己的这些东西应该是过得不错的那种，知道吧？按我自己的这种人生经验阅历来看的话，如果我90年代就有这样的是吧资产的话，00几年再投一投房地产是吧，再随便干点别的是吧，我觉得应该不是很大的问题。到现在的话，应该属于一种是吧，应该过得比较轻松的生活。但是让我有点意想不到的是，他们呢也吃苦也吃得苦，毕竟是那代人有那个年代的烙印，他们能吃苦，而且呢干过很多行业，也都赚了钱，房子呀这个那个呀，基本上可以说，我为什么往这边走啊？操，这傻逼导航，我去，应该是往那一条路上走的呀。算了，这条路上能看见太阳，所以说，这么操蛋。好吧，无所谓，就这么走吧，反正慢也就慢个1-2分钟而已。对，我就很纳闷，像这样的人，如果说，对吧？那个时候其实就很有资产了，而且他们做了很多行业啊，当然有自己的性格，有自己的脾气，那是一定的，因为他们虽然说。在我看来，他们是那种文武双全啊，才艺俱佳的那种，是吧？吹拉弹唱是吧？文的武的，商业的，是这种文艺的，体制内的、体制外的，他们都能拿捏的非常非常的好，是吧？而且都能赚到的钱啊，都能赚到钱，就是不管在体制内啊、体制外都赚到钱啊，一样没落下。就是说从改革开放到现在的这个是吧？这些的那个怎么说呢？各种风口吧，一个没落下。当然不是说那种大风口啊，起码说他人生的这些风口基本上都没落下，是吧？小孩子都。对吧？一个个都弄得出国留学呀，是吧？一个个都弄得都房子都不是问题了。那90年代、00几年就开始买房子了，都是吧？这都在我看来，我操，这都是人生成功赢家呀！我操，那还出来折腾啥呢？是吧？家里面又不是没有，为什么要出来折腾呢？我操，这个是我想不明白的啊。当然了，这个咱也不好问，因为每个人的生活方式不一样，啊，他有他的理想啊、追求啊，他想过他的那种。但是有一点我就特别觉得不可思议的是，你说像这样的人的话，是吧？你不说大老板了，起码也算一个是吧？也算一个行业的老板了，一个行业的师傅了啊。按照以前厂子里面的话，这是高工了，是吧？虽然说不是高级工程师，但是也就是说在技工里面算是高工那种啊。但是我想明白，这样的人呢，过得很节省，极少在外面吃饭啊，不管在哪里都是自己做饭，自己带饭。但是我想不明，当然了，这个是他们的生活方式啊。我们就是说。不需要去评价，但是我想的，就是他们赚这么多钱，这么多年是吧？30-40年，30-40年，这个赚这么多钱是吧？也不敢在外面吃饭，也不好意思啊，对着太阳了，就这么一段路。然后呢，过得也很节，哎呦他妈的，我感冒了 ，sorry。然后过得也很节省，也这个那个的，是吧？我就觉得不能理解。我有时候在想，假如说我是他这样的人生轨迹的话，我可能不会像他这样。因为我总觉得吧，就是说也不是叫你天天吃，也不是叫你天天喝，但是你毕竟来到外面的世界是吧？你该吃一点吃一点，该喝点喝一点是吧？差不多了解一下这个世界啊，看看别人怎么吃怎么喝怎么生活，这个是我比较感兴趣的一点啊。虽然说我对赚钱，虽然就是我也赚不到钱是吧？对赚钱也不是特别感兴趣，但是我对这个世界呢还保留了一点新鲜感啊，还想去探索一点。但是他们呢就是也不能说他们现实，也不能说他们功利啊，反正就是说。反正你要知道，一般的人嘛，一般人像他这个年纪的话，处在这个
这个位置啊，他们呢会变得非常的现实是什么呢？哎，他们就一眼就看你，甚至就直接问你啊，你身上有没有什么资源啊，能帮上什么忙是吧？哎，就是说来交换啊，或者是来怎么样的话之类的。你知道他们有的时候并不是说是真的要从你这拿资源，但是他们会说一句，知道吧？这就是非常的现实老道的这种，就是比较直接，不会跟你那种兜圈子啊呀怎么样那个不会这样，就直接问你啊，你这边有没有什么资源是吧？然后可以介绍一下或者怎么样，对吧？人家很直接就这么问了是吧？哎，我觉得这个也是，起码说人家是真人啊，你不管是真小人还是真什么人啊，但是起码人家是这个是真的啊，并不虚伪。就起码说这些人呢，可能是自己的生活环境习惯导致自己一些的自己很强烈的一些个人烙印，但是人家是真的啊，不管是怎么样，人家是真性情的，是吧？不像很多人就是这样的，哎呀，跟你扯他妈一路的蛋啊，然后或者是设个套来套你，或者是呢来骗你，或者怎么样啊，真他妈套蛋就是，起码说人家是真的啊，但是真小人，你这个东西也不是咱们去评价别人真小人啊，我只是说这样一类型的人的性格特点，就是真小人这种人的性格特点是什么呢？他很真，首先他很真诚，第二呢他很务实，是吧？很务实，比如说你有什么东西，来交换。第三呢，不要轻易得罪呢，他可能就是立马就翻脸不认人那种，是吧？你像那个虚伪一点的，他可能还会跟你扯2天蛋，然后慢慢把你淡出去。真小人是就是当场就翻脸。就是说，按这样的标准说那个衡量的话呢，我想象我自己的话，我可能还够不到这种真小人的这个标准啊。你别说真小人在我这儿还挺难做到的，因为我呢有时候拉不下脸，知道吧？我拉不下脸，对吧？我有可能是偏向于这种伪君子这一面，但是我还是没到。我属于呢，就是说这群人里面伪君子多一点，就按通俗的话，装逼的人多一点，那么我立马就变成了一个真小人了。但如果说这一群人里面呢，真小人多一点，是吧？就按通俗的话就说。真性情的人比较多一点的话，那可能我有时候还会端着一点啊，还会虚伪一点，这个东西就不好说了啊。你可以说我他妈是一个墙头草的性格，但是也不一定，有的我刚起来也很刚，有的时候我倔起来也很倔，这个不好说。如果我真是那种墙头草的话，应该我混的也不会太差，只是我不愿意做这方面的事，是吧？我宁愿就是说躲到一个没人认识的地方，我自己能养活自己 OK 了，对吧？如果我真的是那种墙头草的话，那我相信在国内我混的也并不差，是吧？啊，这题外话了啊，所以说我就哎呀，这个事儿吧，就感觉到有一点点的那个想不明白，可能是我和他的那个这个代际还是比较那个。你像我都中年了，他呢基本上也是在退休这个年纪啊。其实说实话，退休这个年纪来美国呢，其实很吃亏，你知道吧？因为美国呢，他也是多希望这些年轻人过来，也希望多一点的劳动力过来。如果你是快临退休的时候过来的话呢，不管什么理由，他愿意接纳你的这种意愿呢，会小很多，知道吧？哎，所以说这个事儿吧，就是说，哎呀，当然了，我们不是说不是有那么大的道德感啊，你看这个人是好人，这个人坏人，咱就跟好人玩，不跟坏人玩，不是这样的。在我们判断标准呢，不是说好坏的一条标准，就是说，首先这个人呢是真啊，他不虚就行了啊。虚伪的人呢，就是说你除非是你要在他身上谋更多的东西，要不然呢，尽量还是远离这个虚伪的人啊。甭管这个是虚伪的好人、虚伪的坏人，反正总之会吃亏嘛，是吧？像我们普通人，咱们脑子说一句话转一下，人家的脑子呢说一句话转他妈10下，我操！你根本弄不赢别人，甭管别人是出于善意的，出于恶意的，所以说虚伪的人呢比较难受，就是比较就是说会就不好，是吧？就起码说把你卖了，你还得给他数钱，你还得念他的好。但是真小人呢，就是有一点就是，哎，如果是真人吧，咱们说真人吧，也不管是真小人还是真人，就是真人吧，真人就是起码他对你说的，不管是好话还是歹话，起码是真话。是吧？真话，当然啊，这个真是相对的真啊，人家不可能说，是吧？咱们见几面就把底儿给你，对吧？不可能把底儿给你透露出来，是吧？对不对？起码是这种社会也是，害人之心不可有，防人之心不可无，对吧？人家这么多年老江湖，不可能不懂这些事情，是吧？但起码说人家的话是说，起码是真的，是吧？不管是喜欢呐、讨厌呐、怎么样啊，人家说的话是真的，就对了，对吧？起码说你在他身上呢，起码能听到一些有用的信息，不管是好的还是坏的。你不像有些是吧，装逼的人，你在他嘴巴里面是一句话都听不到啊，一句实话都听不到啊。这样的人就是说白了，心眼子多的人呢，就感觉相处起来很累啊。像这样的人轻松啊，喜欢就喜欢，不喜欢就不喜欢啊，就比较简单啊。但如果人家讨厌你了呢，也是一瞬间啊，就是会就是说马上就拜拜那种，是吧？人家也非常现实，非常现实。哎呀，反正世界就这个样子，是吧？当然咱们也不是用这么多这个理由去说这个事儿啊。只是说我不是特别了解他们这代人，他们所经历的时代啊。虽然说我呢也是同时生活在那种时空，但是毕竟是我小时候毕竟还在保护当中，他们呢已经在社会上经历这种大风大浪了，就不一样了。OK， 我们快到了，我们待会儿聊吧。
OK， 我们送完第一单了，现在送第二单。哎呀，所以说有时候我就挺羡慕这些人的啊，多才多艺是吧？你不管处在什么环境啊，人家起码能赚到钱。哎呀，就是说时间对他们来说是非常宝贵的，你知道吧？就用我朋友的话来说，早来10年和晚来10年，在人家这个平台上面，就是能是天地的这个差别，你知道吧？当然对于我来说啊，你早来20年也没用啊，早来20年也没用啊，是吧？对我来说没有任何变化，但是对他们这些是吧，所谓的能人来说呢，是吧？什么叫能人？是不是啊？人家能吃苦是吧？能肯学，而且人家目标这个明确，就想赚钱，就想搞钱是吧？并且呢，人家呢身体呀也好，决心也大，然后是吧？多才多艺，文也能，武也能，是吧？你根本都看不出来他有很普通的人，但身上呢所爆发出来的那种生命力呢，我觉得是你像我们是远远不及的，是远远不及的。本来应该趁着黄灯过来的，你像我们在这边待这么多年，一个狗屁没有，哎，生活没有变化，是吧？一直迷茫，国内也迷茫，这儿也迷茫，操他妈的，是吧？人家在国内赚钱，在这儿也赚钱，咱们在国内迷茫，在这儿也迷茫，我操，哎，他妈的这个人生呢，不知道这个，这边还有一个这个港湾呢。哎呀，这个就是非常有意思的这种东西。那29，哎，这边限速30，正29。哎，这边有那个海边呢，我们待会儿可以去海边转一转。好久没过来了，可以在这边跑步是吧？沙滩呐之类的。现在4点半，如果是晚上的话就好了，哎呀，所以说呢，我觉得哈，就是对自己的能力啊，对自己的这种心态呀，或者自己的底子吧，你得有个清晰的认识。很多人哈，你看现在很多不是怎么走线过来的呀，这个那过来的呀，很多人过来了以后，他为什么要过来，是吧？一呢跟风嘛，是吧？既然有一个渠道能走到美国来，那何不试一试呢？第二个呢，我操，他妈的这个车把我挤到马路牙子了。第二个呢，就是所谓的理想嘛，是吧？是美国灯塔，是吧？有什么都好，来了以后都不用操心这个，不用操心那个了，是吧？你来这儿就等于来天堂了，是吧？反正很多国内的人的资讯呢都比较单一，他一旦不接受另外一方面的资讯，就会接受相反的比较极端的资讯，永远他不是相对客观的资讯，所以很多人就会错判了以后没办法，就跟着人群就过来了呢，会有很多种情况的，你知道吧？比如有的人呢就觉得 OK 啊，在这边不管干什么都觉得心安理得，都觉得哎呀这个是我想的地方。但是有些人呢确实来这儿呢，发现那边跟自己想象中的那个情况呢完全不一样。很多人花了几个月走线过来，结果呢没待几天，没待几个礼拜，他一张机票给干回去了。有没有这样的人？有啊，不在少数。这样的人知道吧？无非就是说落差比较大，生活习惯文化根本就适应不了，或者是觉得和自己想象中的这个完全不一样啊。这样的情况也有，知道吧？就是说一定要认清自己的想法，不能跟风啊！不要以为这个地方是好地方啊，只不过从了一个小丛林到了一个大丛林而已啊。你看这个丛林漂漂亮亮的，其实呢不一定啊。好吧，先到这吧，我们待会儿聊。OK， 我们送完了这单了，这单其实不赚钱，这单那个17块钱9卖，知道吧？29、18，还他妈亏1块钱。但是你不接这单就没有单子接了。今天，哎呀，别人家一过年一过节，咱们连单子都没有了。本来想去海边的，海边呢，我一想，哎呀，海边的话，咱那边路况也不熟，就是不知道跑步能不能跑，所以说算了，还是开回去吧。开回去还有半个小时呢，就等于说，我如果在这跑了半个小时的话，再开过去的话，现在4点半要到5点半，回去要到6点钟了，就划不来嘛，就直接开回去就5点，开26分钟，开到5点，跑半个小时步，5点半，是吧？5点半还能再接几单，哎呀，今天也没戏了，今天礼拜2他妈的也不忙，昨天也不忙。哎呀，这么一过节，什么晚上都不那个，哎，噔，所以说你说这个世道是吧？这个世道就这么现实，很难的，所以说最好的呢，就是其实说咱也没有什么，咱说实话，咱也没有什么那个所谓的经验呐、什么的去告诉，比咱晚一代人是吧？子侄一代的人，咱其实是没有什么那个，说实话没有什么经验能够教导他们的。但是，我操，这老头你别看他拄个拐杖，开个吉普车呢，很拉风啊！没看见我就，哎呀，是吧？就我的意思就是说，哎，为什么要我往这边走了？为什么要我往这边走？啊，对，就说不管怎么样吧，不管是什么社会什么形态吧，是吧？你知道你们没有什么才能，最好呢你就去学一个技术是最好的了。你有一颗技术啊，在哪个社会都行。比如说你会厨师也行啊，对吧？你会理发也行啊，是吧？你会这个美容美发、挖掘机也行啊，操，是不是？干什么都行。当然你的技术得学好，你在哪儿都有一口饭吃。你说，哎，你咋不学？哎呀，我来的时候年纪就大了，现在哪他妈学得了？根本学不了，学完就忘。哎，
今天他妈老咳呢，我操！sorry， 要不然人家怎么说？学东西得要童子功，为什么呢？得从小学起，印象啊才会有比较深，肌肉记忆呢也记得比较牢。像咱们呢，就是学完就忘，根本形成不了肌肉记忆。况且是这个身体记忆力都下降，根本记不住，是吧？形成不了这种肌肉记忆，没用。就是有些活呢，咱们可能也能干，但可能呢干不好，是吧？干不好，或者是干不到那种比较高的阶段啊，只能在这个初级啊、入门级啊这边打转转。这排树还是比较漂亮的，这排是木源啊，是木源吧？对，拿刀切的什么木源嘛？这排树还是挺漂亮的。哎呀，哎，感觉我的摄像机怎么飞到哪儿去了？飞了，我操！他妈的一下没注意，我看见我的镜头都飞了，不行，我的镜头啊，我的这个东西都很烫了，很热了，我操！我得把空调打开了。这个车里面温度到30度了啊，我以为聊天也没敢开窗子，我得把这个空调打开了，这个得降温了，要不然我的这个会变成过热保护的。哎，他怎么给我一个啊？这个后面的单子不接。没办法，哎呀，混着吧。还有一个人，在抖音上刷到的，是一个老乡，他呢也是多才多艺啊，也是经常在满世界到处溜达啊。以前日本有一个网红叫什么溜达鸡是吧？那个溜达鸡呢，我没看见他怎么溜达，但是我这个老乡呢确实是啊，包括欧洲啊、东南亚呀、非洲啊，这个先到美洲来了啊，到处溜达啊。他最关键的，他说的那口话，一口方言是最地道的，那咱都说不出那么地道的话来了。然后呢，在那边也碰到一个在那个街上碰到一个摆摊子的一个老乡啊，他们之间的对话就给他也许有心，也许无意啊，给记录下来了，他就给发到这个平台上了啊。然后呢，就被我们或者被这些这个网友给看见了。我一看，哎，这哥们挺逗啊，是吧？那个老太太说话也挺逗，哎，两个人呢逗一块去了，跟他们说相声似的，哎，非常有意思啊。这也是另外一种人生吧。但是我看了一下这哥们呢，也是多才多艺，是吧？这个语言呐，文艺啊，是吧？各种场所呀，是吧？基本上说不好听的话，也是属于某一些领域的大佬这个级别的，知道吧？起码说人家干什么拿得出手，不怯场，包括去老外的地方啊，是吧？要表达呀，要怎么样啊？哎，人家不怯场，是吧？这个就是能力，这就是一种能力。这种能力呢，不会因为你没有离开了你的语言环境、你的文化环境而变得不可用。相反，这样的能力呢，反而会在各种文化、各种领域里面，即使是语言不相通的，人家还会唱歌呢，还会跳舞呢，是吧？用各种东西能够交流表达，而且不怯场，是吧？我就觉得这他妈就是这种能力才是最需要的。相反，另外一些反而还不是那么重要了，不是那么重要了。看一下，我现在4点50了，我们还要不要去跑步呢？今天跑一下吧，既然每天都跑了，今天不跑也不像话，是吧？那么我们，哎呀，反正也没什么单子。这个礼拜天还下雨呢，我操，下雨都有25多度，下个礼拜2下雨都有25度，我操，这个雨是不是特别烫啊？雷阵雨了。哎呀，这人就需要这样的能力啊，就是说，你自信，是吧？不管是语言通不通，不管是你在什么样的文化里面，你都能混得如鱼得水。我就觉得这样的人呢，我不知道他们经历了什么，但是现在肯定是吧，属于那种百毒不侵的那种啊，百毒不侵的那种。其实我想做的人就想做这样的人，但是咱们这种条件没人家好，就是咱们这个脸皮子薄，说白了说句难听的，没有别人这样那个不要脸，是吧？有的时候他不要脸在我这儿并不是一个贬义词，有的时候真的，如果我能落下脸面的话，我那100块钱也不可能不会去要。你说那个100块钱你后悔不后悔？后悔肯定是后悔了，是吧？无缘无故被人家，对吧？用了100块钱，但是呢，我又不后悔。不后悔在哪儿呢？就是我知道像这样的人呢，就是属于那种跟那个口香糖啊、橡皮糖一样的啊，你越粘呢越粘，越粘越粘，你就很恶心，摆不脱了啊！唯有快刀斩乱麻才能断掉这些关系。所以说，从另外角度来讲，我又并不是特别后悔，懂我意思吧？但是如果说我拥有像这样的能力，不要脸的能力的话，搞不好呢，我还要从他身上搞一点钱，是吧？我还问他借他妈的几千块钱、几百块钱、几千块钱，然后呢，我跑了，我操！哎呀，就有的时候从这个角度来讲，我还是挺羡慕这些人的，是吧？还是挺羡慕这些人的。但是咱做不出来，这个就不是这样的人啊！你即使是想那个照猫画虎也不行，是吧？好吧，今天先到这吧，今天估计也不会太忙了。我待会儿到公园里面跑步了，晚上再坐几站我就回去了。哎呀，这2天说看书的人也没看书，这他妈操蛋！天天看这些有的没的，一点脚腰没有，对自己一点长进没有，反正在这浪费时间、消耗时间。但是人是有这样的惯性、惰性的啊，即使是这个东西明显是对自己不好了，但是自己就跟
妈的，跟那个哎呀陷入这个泥潭一样，知道这个是泥潭，但是呢也想爬出来，但是觉得哎现在这个泥潭呢下沉的速度不是特别快，是吧？自己呢还能这个自己还能干点别的呀，是吧？还能出个小差呀，玩一玩啊。但是实际上我已经是温水煮青蛙了，快他妈被煮死了，哎，好了，我们不聊了，到这儿吧，今天拜拜，这傻逼。